the show. Can't choose. 我们生活的地球是一颗美丽的星球，我们生活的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岛屿。走进大自然的怀抱，仿佛回到母亲的怀里，身心的压力、病痛立刻被爱消融，被爱充满与滋养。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自然。我们今天有点远哎，在刚刚那一头哎。哇，真的哦，篮球场在这里。我们今天他说呢，你看，能量广场，我们今天终于来到哪里？南港公园，久违了。听说这里能量很好，那我再来这里测量能量。那我们现在要走进去，没有现在位置。我们在南港国宅这里。我们在国宅，然后我们在福德街。净化水道，我们从净化水道走。这边，我们走到东兴街，刚刚在东兴街呢。对，刚刚那一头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子啊。走中间那个水边那条，好不好？好。水边那条。好。然后慢跑到一直走到，它那个能量广场在篮球场旁边，就这个。这个篮球场旁边。我们走。好啊。好啊！人蛮多的哎，你看这不是假日，是礼拜二呢。然后这边是篮球场，就是这条线，这条路线，就是从中间这个。我们这样子，现在这样是长线。那个线，纵贯线。这个叫纵贯线。好哦。它在网球场跟那个篮球场那里，所以要往那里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没错，没错啊，它是这样指标，指标是这样指，是走下头还是走？翠鸟保护区是走下头还是走那个？我也看不懂。慢跑道，翠鸟保护区。居然还有翠鸟保护区，反正我们从那里再走回来嘛。是不是？还是不知道时间够不够？不知道就走吧。走湖边也不错哈。对呀。那就走湖边好。湖边呢，再从后面走回来。好。湖边就会走到刚刚那里去。哪边？我又觉得我们要以你要去的地方为主先好。好，那我们就去那里，好吧？好啊。我今天眼睛好痒，难过因为春天。很困，不是，是眼睛好痒，很可爱，是那个花粉啊，哇，来到什么公园哈，感觉台北市的大公园，你看那个哇，头呀，白头在游动，游得好舒服啊，对啊，它游得好舒服啊。哇，听到这鸟叫真舒服。我们在新店的那个阳光公园就很吵，那个车水马龙的声音，有没有？鸭好多啊，好多，好肥，真的很肥。这个公园可能，是历史悠久的公园嘛。对，有可能。为什么呢？是吧？有那个慢跑道。就比较好硬的比较好看。可是我们现在会踩到很多草皮，不好。好，下来了。感觉上好像，我们没有带地垫呢。不用，这很舒服。我刚看了，这边很舒服，不用。是哦，就不用地垫就做了吗？这个是柳树吗？下垂，因为没有地垫，我怕它土有湿。对，有那柳树很美。车子声音还是蛮大的。就我们刚蝴蝶在路上。
哦，哇哦，哎，很美很美，大只啊！对，我就跟你说，看鱼很清楚哈。嗯，这边我们刚刚就开在外面的路上哦。是，其实就那里而已，就那里。哦，这个公园大到，这人放进来也就不见了。是在这边吗？哪边？蛮好的耶，觉得。左边切上去啊、逛一圈，大人小孩其实都很喜欢啊。这棵树好漂亮啊！这棵树上好多鹭鸶啊！这树好漂亮。茄冬啊！哇，好多鹭鸶！哎呀，这边有原来南港公园这么好玩啊！这么好玩呐、不错，这么好玩呐、哦，把这棵树这样子拍起来，很美，很美哦，你很美哦。哦，你看它很美哦。哎，你看它很美哈、哦。嗯，你看它这样倒着看，它也很美。哎，小朋友也在讲这个很美。你在去头了。好，我们要那棵斜斜的也很漂亮。我们要走过去吗？那边也漂亮。我们要用走过去还是继续？都好，看你想要走哪。所以就这样。这边也可以我比较想要拍他们，拍这些鹭鸶。那鹭鸶真的可爱。你说翠鸟在这边，翠鸟本来就很怕死。这棵榕树好漂亮，好。这个声音是什么？家有鸟，这可以钓鱼哦，会不会太奇怪了一点？这边可以钓鱼，那边是给人钓鱼的。奇怪了，这里怎么可以钓鱼？我也觉得很奇怪了。什么意思？这里如果可以钓鱼，那不是跟鸟很冲突吗？什么样叫做跟鸟很冲这里是自突的意思？然公园，其实是不能钓鱼的。哦，我想也是。对啊，好，但是因为没有这种叫做严格管理嘛，是不是？台北市人会发生这种事情。而且在都市，就明目张胆的钓，是不是？那还有啊，到马路边了。我问你，他们钓鱼是为什么？一种乐趣，还是要钓回家煮来吃？居多，乐趣居多哈。这鱼哪能吃啊？对呀、这不能吃啊。这一个臭头鱼。对，所以臭头鱼。你看走一走就到底了。这没有，然后还有另外一边。对，所以也是湖边的。你看那个波浪，来去看吗？很美呢。等一下，我们先走到要去的地方。我想要去体验一下比较重要嘛，感觉一下。但我们在其他地方看到的也都是很美的。这边也是一个能量广场。哪一个？这个？这里吗？是不是？我不知道。网球场到了，网球场的能量场就是这里，这个草坪。网球场跟看这边有指标。柳树这么小棵，也开这么多。可以拍照哎，好香哦！是什么香气？他讲说那个能量场就在篮球场旁边的草坡。我想要拍这个，很美呢。这是流苏啊，它叫流苏吗？对，我们中庭就有。
好可爱啊！你们很可爱哎，流苏。这边叫水岸。怎么走？怎么走？那个他所谓的好香啊！这边所谓的他说什么香味它呢？的能量最好的就是在篮球篮球场旁边的草皮，跟篮球场跟我在这里。它旁边的草皮在哪？那边吗？你那边那么靠近马路啊，外面就马路了，知道吗？所以呢，去看看好了。所以他指的应该是刚刚那一片嘛，对啊，那个片这一大片嘛。这吧。哦，来去感觉一下。哇，这棵，这棵超美的。我们先在这边感觉一下，然后等一下。哇，超美的！我要进来。哈哈哈。哇，好香！好，我们现在在这边，要往哪里？在这边，好，我们要去然后从过来。这边有个金字塔，我要进去感觉。网球场的旁边，在那边啊。然后他们都有拿什么像罗盘这种来量吧。我觉得那个刚刚那个还普通啦，就是它有一个能量是就往那个湖，然后那条河道流过去。我觉得那个不错，就那个往那个河道这样流过去，那个感觉反而我比较喜欢。然后现在我们就经过网球场啦，在这里了，到了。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里啊。就有人会在这里做什么？感觉在这里种。这边有个解说台，看一下。我们来看这个金字塔，能量聚集。好，然后这是一个荷兰生物科学家亚伯指出，这个南港公园蕴含能量值半径达16000公尺，超高能量指数的，所以在这边待1个小时的话，胜过森林浴1整天哦。他们是这样讲，建议就是要配合静坐冥想，吸收大地精华，提升免疫力，达到身心平衡的状态。等一下感觉一下，好像有人在等，好吗？旁边也有人在等，我们就感觉一下。
然后我在感觉那个里面，感觉那个里面的能量，那个有一个有年纪的妇女站在那里，它上头，它那个金字塔上头就有一个什么，他说什么绿色晶石、黑色、白色、黄色、红色或紫色晶石，就是金水木火土。这有一个八卦吧，不是八卦，五行，对，五行，金土水火木，金土水火木。那我就把这个拍下来好了，拍下来就跟大家分享。